这是列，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新闻节目，我是主持人卓玛。本期的主要新闻有：达赖喇嘛尊者致函祝贺罗伯塔·梅索拉当选为欧洲议会议长；嘎夏发布公告，呼吁藏人不要制造诽谤达赖喇嘛尊者的谣言。中共当局无端拘捕西藏鲁霍县僧人，单独关押长达5个多月。美国西藏问题特别协调员致函司政，承诺继续支持西藏。司政边巴次仁致函悼念欧洲议会议长萨索利逝世。瑞藏友好协会和驻日内瓦办事处制定西藏运动计划。法国国会支持西藏小组主席敦促法国在欧盟为西藏问题发挥领导作用。下面请看详细内容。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尊者于本周四1月20号致函祝贺罗伯塔·梅索拉女士当选为新任欧洲议会议长。达赖喇嘛尊者在贺函中回忆了他在过去对欧洲议会的访问，并感谢欧洲议会对他本人的热情接待和长期以来对西藏人民的支持。尊者还在贺函中对罗伯塔·梅索拉女士被任命为欧洲议会有史以来最年轻和第3位女性议长表示欢迎，并强调女性比男性更具同情心，能真正关心他人的福祉，因此女性可以更好地领导世界走向更加和平的未来。西藏人民议会议长堪波苏南丹培也致函祝贺罗伯塔·梅索拉女士当选为欧洲议会议长，并希望在她的领导下，欧洲议会将继续支持西藏问题。与此同时，藏人行政中央嘎夏在本周四发布了一份2页的通告，呼吁世界各地的藏人不要在社交媒体上制造谣言和虚假信息，企图诋毁和诽谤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尊者。在嘎夏秘书处发布的藏文通告中，着重强调了将对那些散布谣言和错误信息，企图诋毁和诽谤达赖喇嘛尊者，以及在社会上煽动动乱的人士采取行动。同时呼吁藏人不管在世界的任何地方，都要维护当地的和平、和谐和秩序。另外，西藏东部康区鲁霍县的2名僧人在去年8月中旬被中国政府拘捕，随后一直将他们单独监禁在监狱中。据悉，2名遭捕的僧人是鲁霍县玲珑寺的僧人丹孜诺布和汪钦尼玛。他们于2021年8月15号被鲁霍县中共官员抓捕，随后关押在甘孜州道府县监狱中。由于2名僧人的家属考虑到他们的人身安全，一直没有向外界透露他们遭捕的消息，直到5个月后才传出境外。虽然2名僧人遭捕的具体原因尚不清楚，但外界怀疑可能是与玲珑寺为当地藏人儿童教授藏语、传统文化和宗教课程有关。继中共当局拆除鲁霍县的2尊巨型佛像后，当局目前正在拆除该县甘丹燃灯南杰林寺的僧舍。此外，鲁霍县当局还在当地建造大型的家禽养殖场，并且要求当地藏人服从官方的政策，甚至威胁藏人如果不服从命令或向外界泄露相关消息，将会受到严厉的惩罚。另外，美国西藏问题特别协调员乌兹拉·泽亚女士于近日致函藏人行政中央司政边巴次仁，感谢司政在他被任命为美国西藏问题特别协调员时发来的贺函。特别协调员乌兹拉·泽亚女士在信函中保证，美国将继续致力于促进对西藏人权的尊重，帮助和保护西藏独特的历史、语言、文化和宗教遗产，
并希望看到中国政府与达赖喇嘛尊者或他的代表之间，在没有任何先决条件的情况下恢复对话。司政在收到信函后，在其官方推特上感谢特别协调员乌兹拉泽雅女士最近与驻北美代表的积极接触，并表示他希望与美国西藏问题特别协调员亲自会面，讨论如何进一步推进西藏的自由事业。另外，欧洲议会议长戴维·萨索利先生于上周二1月11号因病在意大利的一家医疗机构中离世，享年65岁。藏人行政中央司政边巴次仁在闻悉噩耗后，致函逝者家属，表达了慰问和悼念。司政边巴次仁在调研信中写道：“戴维·萨索利先生的一生体现了自由、正义和民主的价值观。”而这些价值观也构成了欧盟的基础。与此同时，藏人行政中央驻日内瓦办事处和瑞藏友好协会的代表于上周二1月11号举行会议，讨论了在瑞士法语区，特别是在日内瓦的各州县以及欧洲各国宣传西藏的方案。瑞藏友好协会的代表、前国会议员兼市长勒内隆杰先生，前日内瓦市议员玛格丽特·康塔女士，以及驻日内瓦办事处代表齐美仁增和工作人员丹增曲桑及甘丹措姆女士等出席了会议。请继续关注本期节目的最后一则消息。藏人行政中央驻布鲁塞尔办事处代表扎西平措于本周二1月18号在巴黎会见了法国参议院支持西藏小组的多名成员，并就双方关心的问题举行了会谈。法国参议院支持西藏小组主席杰奎琳女士、副主席比罗埃尼女士、参议员伯纳德·福尼尔先生、参议员奥利维尔·里特曼先生、参议员洛伊克·何维先生和参议院安德烈·加托林先生出席了当天的会议。代表扎西平措在会谈期间回顾了法国国会参议院支持西藏小组自1988年成立以来与西藏保持的密切关系，并呼吁法国议员们为对等进入西藏的机遇而努力。法国参议院支持西藏小组主席杰奎琳女士在会议上发言时强调，法国必须在欧盟为西藏问题发挥强有力的领导作用，并承诺该小组将致力于解决代表扎西平措提出的所有问题。各位观众朋友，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欲了解更多有关西藏境内外的讯息，请登录屏幕下方的网址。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会。